好了，应该有画面了吧？又没有，又没有，又没有画面，又没有画面，又没有画面。有没有画面？有了齁，好了，那先打个招呼吧。对，各位打个招呼。秋问7029，好蛋，亚麻豆 King， 马提欧达，凯0616 ，Flies Feather， 苏卡奥佐，皇家 ，Chris 00，阿鲁斯872 ，Drift 0314，欧元，Molovian。德雷亚啊，是好蛋，V9 DNDYBCITT POPO TIER， 各位午安。好了，我们今天把这篇结束吧。对啊，把它破一破吧。妈，其实睡过头的不是我，今天我本来是有另外一件事要做的，可是没有啦，因为我不确定我时间画有没有搞错，其实是我今天本来跟宇根另外要跑一款游戏啦，然后他是还没醒啦，我不知道他是因为我们昨天是说礼拜六，可是我不确定我们讲的礼拜六是今天还是明天，可是因为今天白天我人又不在家，我在外头，所以我没有时间跟他重新确认。对，那有鉴于宇根还没醒，那我们就继续玩我们的好了。那等他醒了，可能我们明天两个在一起玩吧。本来我是要等他的啦，可是我看他都不知道什么时候会醒啊，对啊，那所以就我想说，可能玩那个玩太晚了，可能玩他的那个什么太晚的，那个恶魔灵魂。对对对，就是我昨天后来没有时间讲这个，因为我后来昨天在忙，对，就没有时间讲这个，然后所以就算了，他可能还没醒吧，不然他可能也记错，或者他睡过头了，那就算了，先不管他了。干了，哎呀，干好久没玩了。我现在是礼拜五啊，可是我现在是礼拜五啊。如果是我的礼拜六，就是明天啊，如果是我礼拜五，就是明天啊。干，这上面怎么有一只奇怪的那叫吐痰啊？干，奇怪，什么鬼？为什么会损血？为什么会损血？哦，这是岩浆地板。干，看，太久没玩了。等一下，这游戏怪怪的。哦，我知道，太久没玩了。对啊。那个不能飞哦。还没过十二点。咦？喂？他这个也不能飞。我本来是想说用他那个飞是吗？啊嘞！啊，对，我有大跳，哈哈，干，完全忘记了。林老师，大跳怎么用啊？这个吗？啊，我完全忘记这个自由要怎么玩了。打不到我吧？好，可以在这边存着打。我真的已经完全忘记有个东西叫做大跳的干。被炸死了 ，shit！ 一个礼拜没玩很久哎。我被射死了，林老师卡好。Furry 三，
这里吗？他烧死了。妈，有关于有关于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今天比较晚开？我刚已经解释过了。我基本上不好意思啊，干你！那、啊、我下去吃个东西，结果损的血还比较多，怎么回事啊？好吧，爆炸了，干机车！哦，啊，我快变菜逼八了。对哦，我还有那个什么吼、哦。我还有那个什么可以用，我都忘了。我还有那个飘飘乐。哎、欸，这我应该是飞对面然后飘过来吗？我有更好的主意。干！还等不过来。哎、欸，可是这个好像没有办法飞上去吼。我想一下，我是想，妈，这边直接吃了一发。这游戏就只有一个超级防御吗？哎、欸，糟糕，它爆炸了，麻烦。过不去，飘的吧？哎、欸，飘的也过不来。我想想这边应该是怎么解。哎、欸，够奇怪呢。啊，不知啊！哎、欸，对我有大跳吼，我刚刚那么麻烦，看我这酒肉，我很像喜憨儿哎、欸。哎、欸，安安，哎、欸，干什么？我在观察。好吧，我又完全忘记大跳这回事情。哎、欸，卡泽莫迪森你好。God， 你妈！没有，就我刚浪费太多血了。我刚不知道怎么就整个人超级喜憨的，看那样不行，刚开，林老师卡好机车。哎、欸，明安，又跟多托利一样，最好是我智能比他高，好不好？感觉是超烦的。立马存档，好，再见，拜拜。好痛啊！哟，惨死掉！这什么东西啊？
今天有点晚哦，是有点晚，但是我刚解已经解释过了，我又晚是有原因的。哎 ，C O 一二三三安，晚安。哎呦，这不是无脸人吗？无力的攀爬。哎呀，被分开了。哇、哦！哇！我家垮了。那个就是无力那个。哎，蒂克三零五零，你好。干你个香肠，机车。嘿，看到没有？多么巧妙的一个坠落。Oh fuck you！Fuck you！ 因为他最近不是退休出问题吗？因为退局最近不是那个密码有问题吗？想一下、喔，干他是阴险，看能不能再存档，干不行。哦、好痛啊！好痛啊！一发就是，哎、欸，上面是不是有路？哦，没有。哎、欸，我想一下，我想一下。有点麻烦。欧耶，搞定！感觉东西看起来会衣服会掉下来的样子啊、哦，没有。OK， 接下来，哦，垂直跳跃。用我的光芒来阻止他。啊，我看过了，我看过了，哎，我看过了，觉醒三 I 跟那个曹操我都看过，可是曹操没能力，只有土啊，就还好。哎耶，所以岩浆不流了。哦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去另外一边了。了解，可是我还要回去哦，不会吧？不是这样吧？那边有没有捷径？没有，不对啊！哎、欸，有，对不起。哎、欸，好像也不是捷径的样子，就只是一个蓝色的那个花椰菜而已，好吧？拿一个蓝色花椰菜，不知道干嘛。爱猫，对啊，爱猫萌萌。失败了，选 LE54 你好，哎呦，妈，我差点被插死，吓死我了！啊，高丽菜，对不起，讲错了，高丽菜。妈，光哀飞天，其实说真的，我觉得也还好吧。我觉得光哀，你说飞天真的也还好，我觉得也不见得真的那么强。黑晚安。它还是在使用上是有很多限制的。我觉得光哀是干、啊，我觉得光哀还是在使用上有很多限制。妈，达洛特25倍平 A 王的才叫猛好吗？对啊。
安，哎干，自杀。我想来这边要怎么过？哎 ，G 五九四你好，我们要怎么过来的？这个东西应该可以动吧？感觉上。下面走吗？哦，果然。哎，这个东西不能停住的吗？不会吧，这果玩意儿就只能在中间挡住那一圈往上冲哦。好吧。哎、欸，我想一下哦，想一下哦，挡过去，哦，我知道了。还好啦，我觉得也没有那么难啦，稍微动点头脑，其实我觉得是还好啦。我是觉得光安那个100倍，其实真的没太大意义。说实话，我是觉得就整个概念上来讲，没有太大实际的意义。哎、欸，杨玉平安，你好，午安。哎、欸、靠，等一下我要怎么回去啊？哦，对，我用这个就好了。三小啊，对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大跳，大跳，大跳。对，我们是职业级玩家，总是要用比较困难一点的方式。先炸这个吧。进来干嘛？我、哦、过来就会开了是吧？哦，这样的，不行。暗哀我觉得暂时不会动，我觉得暗哀暂时不会有救济。哎、欸欸，我来这里干嘛？嗯？因为暗哀现在基本上打不管什么，打绝地狱什么都没问题，或者是打 LV 十都没问题，所以我觉得暗哀真的暂时算不会动吧。对啊，等一下、哦。哦，我看到雨根说他刚醒了，好吧，啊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现在他现在有没有在聊天室里面。我刚才看到他 YouTube 还我说他说他刚醒，为什么飞起来，把他全部打爆？真的吗？你们是这样觉得吗？不对啊，这游戏没这么硬 A 吧？诶，没路啊！咦，神罗会吧？我想抽魔战机啊！
可是没有路，我想想，到底来这边干嘛？你们不要被刚醒好不好？你们这些人哦。我说刚醒，你确实刚醒啊！刚醒他们讲的，看你现在不能怪我。我想一下，我现在不知道去哪里，不然明天吧。因为我想说今天我觉得也蛮晚的吧，因为我现在已经12点了，不然明天吧，看你啦。你没有空吗？明天 OK 吗？把他们吹去撞刺，但是现在不是刺的问题。哎，他们不能撞，问题是他们本体不能撞。对，他们本体不能撞，他们只能弹他的那个小东西。哦，搞不懂要去哪里。对啊，这四大诚意真的很有，你不要再表 TOD 了好吗？TOD 表示干，你现在是怪我喽？也没有，不太懂。要全杀哦！我靠，真假？全杀哦，好吧。我知道可以反弹啦，但是我觉得这个不算太有明显的提示吧，就是我怎么知道这个地方要全杀呢？高手。啊！那是因为我杀他的开门，我以为是我靠近门就开了耶。我以为那是因为我靠近门就开了，好吧？看来我估算错误了。好呀，雨根刚刚跟我说，他起床他灌洗一下，就包成我看成他去灌那个灌肠一下了，是我的错吗？好吧，哎，这边又找了一个，所以我就要把这边全部解开就行了。所以下面我记得刚刚还有两个地方可以去吧。不知道，我刚刚一瞬间看错了，看怪我咯。应该是从下面走吧。去死啦！哎，这个铁钉是要拿去撞，干不是？干不是？哎，干不是？哎，干不是？算了，去死吧。哎，救命！等一下。暂停！你做啥？你做啥？干你！没有，因为他的罐是用那个罐的那个罐。这应该不会被射到吧？还要找到那个。
还要找到那个四大试炼。对，好，我决定一件事情，不要作啊，凡事慢慢来，多转一圈总是对的。哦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断他眼浆！哎，不是怕干，要出来要拯救那个精灵之树，大概是这样的感觉吧。哎，其实我可以点能力，我看一下有什么新能力可以点哦。我现在又有三点了。可是我觉得，如果我们要收集要素，这条就没什么必要点嘞、欸。我觉得还是点这个好了，硬 A 硬 A 硬 A 流 ，A 起来比较猛一点。哎、欸，干我怎么一下飞那么远啊？这个还没起，所以我应该回去吧。也不能说他自找麻烦啊，他是要去拯救他的家人，好吗？很感人的、欸。干，还不吐我一脸？干，又吐我一脸。妈，这射好快哦！妈，你抽筋哦！哎，为什么背后都被炸死了？对啊，鸟妈妈其实也很可怜。鸟妈妈表示你现在是怪我喽。哦，好痛哦！有看一点吧，通常没有全看，因为他开始玩的时候，我就去睡觉了。对啊，有我有看他玩一些，有啊有啊，大致上有看一些。哎、欸，好，不好意思，我现在看不到是谁订阅，等我一下，不好意思。完了，现在这个火球有点多啊！看这三峡，救他啦！看这边，看，不行。Oh fuck！我看看谁回啊？哎、欸，维娜918啊，谢谢谢谢啊、谢谢订阅哦 ，Thank you for subbing， 哎、欸，谢谢九一八订阅，谢谢谢谢，没有，哦，我压根就没想到你们会有人点订阅啊。这边要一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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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气来哦。哦，搞定搞定。我习惯上礼拜习惯，这礼拜还没习惯。抱歉，走错了。这是这个吧？塞安的光芒，塞琳娘。
没有没有，你有说我压根儿没想到有人会点好吗？靠，回去也这样搞我不是吧？哎、欸，我怎么回去啊？这边有路吗？哎、欸，不是吧？这样我怎么回去？搞我吧！我靠！就回来哦，还好还好。有啊，妹妹，我的难不是说回去进来进去出去的困难，我所谓难是只说不好走而已啊。过了过了，开什么玩笑？专业级石，专业级高玩呢、欸？你妈的，现在我要去哪里啊？这来过了没？哦，看一下，好像还没，是这儿。就是这里了，就是你的皮卡丘，嘿！为什么？应该是那个吧？你没有设新密码吧？这礼拜不是被盗说要新密码吗？小男小内，干杯！好大一根棒子插了，剩半滴血，一条半的血，我不要紧。但我觉得我剩三滴血从那边走出来是件很不智的行为。咦，这就是那个嘛，这种东西就只要用那个冷静的头脑去应对就不会有问题了，你们懂吗？这种游戏嘛，很重要点就是冷静的应对啊，就不会有问题了啊。冷静的应对有没有？冷静的应对，哎、欸，露颗小头 ，fuck！ 冷静的应对有没有？冷静的应对啊，冷静的应对就是突破这种关卡必须要有的。哎，这边是不是有路？没有。哦，所以我应该是要从，还是要从这边上去喽。喷必喷！看我怎么损血啊！啊，有个小妖怪在我身上，妈的！佛金哥，我记得是劈什么什么吧？如果印象中，嘿。
咻！还有圣经歌，真的假的？我都没看到什么圣经歌。直接 A 过去跟他换血了，可以滴血送你了。靠腰，我在哦，好险好险！哎呦哎呦哎呦！一滴血一滴血，没问题没问题没问题，冷静的应对 ，OK， 好搞定。你们知道吗？玩这种游戏哦，很重要点就是你必须不能紧张啊！只要用智慧的头脑跟冷静的应对，就可以应付绝大多数的情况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去哪了呢？啊，没有，你看没有，多么冷静的应对，有没有？你搞，谁玩的？我不太懂你在干嘛。我再讲一下啦，这种有解谜的部分，麻烦就不要跟我讲怎么解了，好不好？如果你们说如果录一下真的没看到也就算了，那这种解谜就不用跟我说怎么解哦。不好意思啊，如果有在这种事发生的话就，好不好？但可是不合理啊，为什么下面挡不住，上面就挡着？哦，就从上面射下来的，好吧？哎，空不啦，刚刚。跳不上去。哦，是要这样没错啦。不过，那我觉得我刚刚有一个更好的解法，但是算了。哎，干！惯常伺候，说得好，雨根交给你了，你最擅长的。等等，在干嘛？干，为什么会飞过那边去呀？咦？雨根最近迷上了灌肠吧？哎呦呦呦呦呦！奇怪，为什么弹不上去了？哎呦！快点！定位。这家很不安全吗？等一
下哦。我觉得我有三段跳，我可以。好，算了。说话要负责，靠！对不起，我错了。哎，我想一下哦。我今晚喜欢弄啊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再把它射回来就行。是不是挡安全？干，为什么？嘿，看我的华丽型！空中玩头，哎，嘿，还干！乖乖上去，上去啊！干，你们不上去？好，上去了，搞定。可是我要怎么上去啊？哎，哎，蛋姐哦，我现在怎么上去？啊，我有超级跳跃，我又忘了。我觉得我一卡一定是我都忘记超级跳跃的事情。它是超级木头，应该是超级木头，敌死不从，我就打到他从。看到没有，我的雷射炮多么的威猛！来沟通一下。哦耶，又解决了一个，差不多了吧？这里感觉已经。最后应该还要一个大逃出，然后再一个单挑大鸟吧。我跟你讲，如果依照之前的惯例是这样子，应该装个水。忘了就忘了。然后，喝口水，等我一下啊。ASD 方安安安，欸，我现在在哪里啊？哦，在这里。哦，我还要去拿那个。欸，这个东西，那我这个要怎么拿？哦，我知道了。嘎！欸，我知道这个要怎么拿，咱们见识一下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好了，我不要出去了。如果在这里存档，不就死档了？哦，还好这里不会让我存档。救命啊！救狼哦！躲在这里好了，探烤。子，我尾巴明明就着火了，我明明就着火了，骗谁啊？我明明就着火了。这样就行，然后往上弹，然后在那一瞬间，哎，不是，哎，哎呀，OK， 啊，从里面冲出来一次就行了，哈哈哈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高手有没有？
高手有没有？高手，把钉走了。我靠腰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救命啊！忘记了，忘记，忘记了，忘记，忘记，忘记了。先躲起来先。嘿，灵活灵活的一个冲刺。然后我接下来去哪里来着？哪里还没去过？我就忘了。这里还没去过。可以，又是一个新地方。哎，好，这一看就可以撞破。好，不行。好，可以用他的那个吐痰撞破。哎，他为什么不吐痰？他吐在那个地方吗？吐这里呀、啊，笨蛋！哦，哎呀，你怎么不吐这里？在那边吐。哎 ，K Clonadio， 哎，你好，哎，你好，欢迎第一次来啊。Fuck you！ 原来那居然是敌人的陷阱。嘿，一个巧妙的，你看。以灵活的走位啊，冷静的应对，这种游戏最重要就是冷静啊，绝对不能慌张，一慌张啊就会失败，冷静就是上策。有没有看到？冷静就是上策啊！接下来干嘛？翻什么事吗？哦！不炸，躲到背面，躲到背面，哎、欸，就这样，哎、欸，干不对，这都不是躲背面就行了吗？冷静的应对啊，冷静的应对啊，冷静的应对，冷静的应对，哎、欸，冷静的应对，哎、欸。冷静的干你呀、啊！干你！好，我要认真了，不多说了。赶紧走开！哦，有没有冷静的应对啊？冷静的应对。好，躲在这里。干，还没完啊！你这些王八蛋！不会再来一次吧？没那么多岩浆吧？哦，退了，退了，退了。好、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这个用降飞过去就好了。有没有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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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、哦，一个精彩、精彩绝伦的一个闪躲，然后接下去拿个保护线。这个当好了。哎、欸，哦，那个是这样敲的，我有点忘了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很冷静，那只是看起来很激动，其实很冷静。哦，就像很多影片里面女主角们喊得很激动，可是她们其实内心也是很冷静，懂吗？啊，明白了吧？就是有着异曲同工之妙，大概就是这样的意思。哎、欸，我现在到新地方对吧？哦，把这些东西炸完是吧？哦，这应该炸完就会开门。啊，站在 A 死。啊，不是很棒棒啊，不是好棒棒，干干，还不是好棒棒干。
啊，不就好棒棒？其实我记得要吐他火球回去比较痛。哎、欸，糟糕糟糕，我要吃那个。欸、知道了。我是说，比如说那种、那种男女主角见面痛哭流涕，因为好久不见啦、啊。虽然表面上其实他们并没有，他并没有很伤心啊，对不对？你看那个像是那个什么，像是那个什么，我们一起追的夏天，那、啊、不是那个夏天一起追的女孩嘛，对不对？你看就是这样啊，其实他一点也不是很在意啊，可他戏里面还要装的很在意啊，快说你很在意。哎，怎么还不出来？出来啊！单挑啊！想不出来了。我快被射死了！干！我被射死了，机车。我为什么我这一次中了两发是不是？怎么会死了？为什么我怎么觉得我常拿我脸在接他们子弹？我有什么问题吗？那我要自杀，再来一场。啊，门已经开了，干真的吗？不行，我这个人就是要亲他们全家，打到他们娘都不认得他们，绝子绝孙，有没有听过台北绝子绝孙 DA？ 我打到他们绝子绝孙。哎、欸，好像会无限再生哎、欸，小只的。开了、欸，真的开了，再见，拜拜。我血剩有点少，跪着下去。OK。对哦，台北绝好像是我，好像是我被绝子绝孙哈，这样不对。台北绝你子孙，哎、欸，这有一个小圈圈。哦，好可怕，先出来一下，等下再过来。下礼拜贴一篇，干我连人中之龙都没动，你贴你个毛！哦，好烫好烫。哎、欸，这里有东西，我就知道。啊，人中之龙我还没买、欸。看、啊，我觉得我人中玩中文版好了。我觉得等我把一些事情弄完，也差不多中文版就出了。好吧，我觉得人中之龙还是玩中文版好了。看起来就是要决，这怎么看就要决战了吧？看，我总觉得等一下要大逃命了、欸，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。那我觉得要开始大逃跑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播那个机车的音乐，你要开始大逃命，我跟你保证。哎，不是，直接单挑吗？哦，鸟王！干嘛？
没问题的。有没有听过台北逃命王？这才巧，哎，干，太恶意了吧！哦哟，救人哦 ！Fuck！ 这三小子要怎么弄？我靠！不用这样吧，我是惹到你了是不是？哎，干这要怎么办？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了。哎呀，错键了。吐啊！快吐！你为什么不吐呢？嘎！我刚手把没按到、哦。到底是惹你了没啊？这是大火哀！你不要因为救觉醒能力干，是我杀全啊，他杀我全标，我杀全家吧。他从头到尾也没杀我什么人啊，唯一杀那个还复活了。哦，原来这两道火焰是假的，看我刚被骗了。来得及吗？来得及。哦，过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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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干假赛还没。你为什么？你为什么？妈的，好可怕！算了，干嘛一滴血就送你们吧。太过分，太没有人性了，这游戏。
Jump！ 搞定。哎，谢谢您的追随啊！哎，是哪位？不好意思，我现在看不到啊。哎，那谢谢啊，谢谢追随，谢谢 follow 啊。奥利，请站起来，来。塔特鲁，奥利。精灵树就在前面了。站起来吧，奥利！塔特，我可以往尼泊尔森山脉。哎呀，我飞！哦哦，阿教又来了！啊，被抓到！啊，被丢回来了！混账！老爹要来救援了吗？哎，我要操纵胖子，胖子回去，胖子说我要去睡觉，拜拜。我要睡觉，我不要去，干我不要救奥利，我要睡觉，我要睡觉，我为什么要去救奥利？亚塞，我跟他很熟吗？哼，僵尸跳，抖动肥肉。哦，阿教拿了一颗巨大的宝石。哦，跳出了成就 ，Love。哦，这是他的巢吗？这是阿教的巢吗？他是把奥里当成自己小孩吗？不会吧？对啊，这是他的巢嘛，真的是他的巢哎、欸。这是他那个被我们烧死了三个小孩的巢，哎呀，哦，那才是他的巢，但哪个是他的巢，已经看不懂了。哦，还有一颗蛋，哇，变荷包蛋哦，好漂亮哦！下雨了。马一开始他毕竟是想为他自己吧。搞不好鸟也重生了，好不好？不一定啊，这么温馨的剧情，鸟最后一定用另外一种方式重生，肯定怪我杀他全家咯。鸟一定会重生，相信我，这种剧本我看多了，也变成小小鸟，然后在一个蛋里复活。哦，纳鲁是母的哦，还有奇怪的跳蚤爷爷，看怎么好像变我是坏人了，你们有没有搞错啊？哎，你看有大鸟啊，你看，我就说吧，荷包蛋有，今天晚餐有着落了，你看图上还多一只大鸟，哦，你看阿娇要复活了，变成荷包蛋了，我们把它吃下去就可以永远在一起了。The journey ends.
吃下去之后，我们就永远在一起喽，大鸟。啊，这边真的很棒哎！对啊，我真的，对啊，这片我蛮推荐的。这片我真的还蛮推荐，就是以它的水准跟整个画面、音乐、演出表现，真的都很棒。这片真的是很神的作品。那虽然大狮子现在好像不在，那我们还是很感谢大狮子，那赞助了这片游戏。对，这是电脑跟 Xbox One 是不是 ？Xbox One 跟那个电脑都有 ，PC 都有。对。哎，谢谢追随哦，谢谢 ，Thank you for following。这边真的很棒的作品，而且 Steam 跟 Xbox One 好像都有，对 ，Steam。然后难易度其实也刚好，它的难就是那种在于你会去尝试的难，然后不会特难，对，就不是那种难到无理 game 的游戏。其实不难，其实真的没有很难。你看我都能破关了，你们怎么会觉得这游戏很难呢？我说真的，我都能够不卡太久破关，不会很难，真的。你这个算是你多尝试几次就一定可以过的。像比如说 I Wanna Be 的盖系列，就是你不管怎么试你也过不了关的游戏。还有像是《路之传说》之类的。杀他全家，不要这样好吗？当然，你说如果不就是不学技能不存档，那另当别论啊。哎，雅杰安安，哎，雅杰，我觉得你全玩动作游戏，我蛮推荐这一片的。就是雅杰，我觉得你会蛮喜欢这一片，它还蛮好玩的，你可以试试看呐、啊。对啊，你可以试试看，我觉得这片很棒。对，只要这边还可以硬 A， 你只要点出超级防御就可以硬 A 了。你也可以不硬 A 啊，你就不要点超级防御，不要点三段跳，就完全吃技术了。对，音乐也不错，音乐跟画面表现我觉得都很棒。然后啊，三个迷宫也都有各自的那个特色。等一下干嘛？等一下我跟宇根讨论一下好不好？等一下我跟宇根讨论一下。对，好像有 OST 还是游戏里面有附，我忘了。我等一下研究一下，我再贴到粉丝团或者是扑浪上。我贴到粉丝团上，我记得好像有内建吧。流血像素，我看了一下，流血像素不是很对我胃口啦。对，流血像素不太对我胃口。下一片什么？下一片？这没有下一片啊。对啊，没有。我等一下跟宇根商量一下啊，我看一下我们要不要跑我们今天本来预计的那个东西。因为我算是还是有时间啦，对啊，只是现在 iTunes 有卖是吧？10块钱，可以买啊。那等一下你就知道，我等一下看一下。啊，我觉得这片真的是水准之作，没话讲。10块美金啦，他是说 OST 10块美金，这片我记得好像是20块吧。我这片我记得是20块钱的样子，我印象如果没错的话。好吧，那我们先暂时先实况到这边，等一下会不会开我不确定，哎，等一下会不会开我不确定。那我们这片 Ori and the Blind Forest 低智能生物大冒险就先到这边结束了啊，那等一下看看状况吧，好不好？先这样哦，好了，拜拜。